总感觉。啊，二零小心不要！哎、欸，有人！哎、欸，下来！隐形，隐形，另外一个。家里。后面，后面，后面，后面。啊！洞，我掉到洞里了。没事没事，他绕出去，他绕出去了。OK OK。我们这后面呢、啊？他们会从后面来。OK OK。好、哦、漂亮！哎呦，叮叮叮叮！哎呀，叮叮叮叮叮！叮叮叮！开心的声音！叮叮叮！哎，好痛哦！卡卡！附近有一直扣血的声音。我被游侠，我踩到游侠的那个。OK OK。脚趾头吗？哎，脚趾头了。那扣血的不是应该是他吗？踩到游侠脚趾头，指甲很硬。那还是他带人。哇！就起来。故意把指甲往那个弄尖尖的，往上要往上踢那种，痛死了！脚是地叉了哦，叉是哦，西瓜大战，西瓜大战！哎、欸，我在看西瓜大战，我死了！哇，要被打死了！小气鬼，看个西瓜大战也不行，是河豚的你，你是碎裂声，哈哈哈哈哈，哇！看一下也要收费、欸。阿金，你有赢吗？没有。可恶！没有。读错了。史诗级战役。哇，下注下注。哇没。哎、欸，那个任务要来喽。下个任务。任务是谁？繁星点点。封锁矿工区。还蛮重要的哦。这个要去抢喽！我要去抢。欸加油，阿基！啊 ，Your show time， 下太，是吧？的表演时间到了哦，后面哎，小克林，嘿、哦， hey. 我来拿弓哦，好、啊，你不用怕没有箭矢了，我有无限哦，哇哦，对啊，啊，你们失误啊，你要自己合一下、啊，会、啊，中间有没有人来捡啊？我在捡啊，我在捡，我在捡。我想说上面都大战了，下一等这一波结束。好好好，那我放一下。阿基嘞？哎呀，被打飞了。底都移。啊，底加。底加底加。在加底加。压过去对不对？等我一下。单力。哇！我挡。为什么走路捡到面包啊？我的。哦，乱丢了！哇，可惜，怎么可以不吃面包就丢一个斧头一直来？他是要不坐回家的路啦！哇，掉超多！哎、欸，家里核心，家里又隐形，他掉下去，他掉下去，他掉洞里了。剑跟弓没了，差不多。哎、欸，这一格下不去哦。这个无限啊，可是你这样要再加那个、欸、受伤啊！哎、欸，下面，他从下面来啊！要打不到。你先要先挡啊！先下去打了，直接打他。对，一个你弯下去，你弯下去，一个人弯下去打。对对对，这样就好了。OK。哎，附魔台没了。对啊，挖掉了。附魔台没了，对。打人比较重要。哎，附魔还在我身上。哦，你有。他挖掉。对啊。我在盗贼。哦哟。同一个人。同一个应该是。同一个啦。嗯。你怎么？刚刚第二个的同一个。小雨你在哪？我在中间捡星星。啊、哦、好，我还在捡。那个弓在那个家头上。好，星星可以不用捡了吧？好，差不多了。那个很讨厌。那我需要一个锋利，我需要一个强力。好。他就只是个无限。对他就 only 无限。only 无限。only。好，我去挖一下。You.这群好开心哦！天哪，玩游戏要开心啊！对呀、啊，玩游戏要开心，要笑起来。开心就拍手。哎，这个可以放。笑起来！我要青金石，青金石。哎、欸、啊！你干嘛？啊！你不能东西清掉就拿石头打人呢、啊？规则一点点。刚来玩。哦，感谢。团团，你要过去了吗？嗯，准备了。好，我也准备了。矿工没事做了，被封锁矿区。北车南三门集合、哦。好。我是他们的。我在 M 八，我在 M 八。好。可以聚集了，可以聚好了。M 八是什么？底下。可以聚了。M 八是那个。哎呦，杰克。白痴哦。
杰克，我已经被亲两次了。干嘛？这想死哦、啊，想死，没问题，很幸福，很好。不要，讨厌。我觉得不想被亲。要不要用一个简单的附魔就好啦，不然都还没有三十等的，对不对？欸、都不多。有我三十。哎、欸，洋洋，找不到人啊！你怎么找不到他？怎么找不到？亮了，他都亮了，亮起来了。他在我后面，这么大一只。你不适合，你不适合。几脚？适合什么戏？你不适合守护者。哎，M8到了啦，你嘞？啊，我也到了啦，我快到了，快到了。好啦，好啦，快到了。在男生们，男生们呢？好好好，进哦，进哦。你们快到了，等我一下，我想去一趟。你想去哪里？你现在开始搭就来不及了啦。对啊，来不及了。中间任务也准备喽，挖矿大赛。挖矿。经验值归零，给他，好了好了，很多可以了，不行给啊，不行给，我都可以。那个铁那边努力挖，家里，洋洋，家里，我在下去，底下，先挡，洋洋，不可以，哎，来不及，三十，他守在那边了。哇，我是想帮你们的，但是刚刚为了洋洋，哇。洋洋，还是来不及。我的等级，我就不会收。那你还选？我想试试看，不行你，我没有玩过。那你要先说，我们这么相信你。我有说我没有玩过啊。加入等级，报个。一等。哦，你为什么啊？刚刚被消掉了任务啊，任务啊，对啊，我刚刚发，来，我书柜那个全部都堵了，对，小颖可以帮我一件事情吗？就是堆书或者是怎样去堆那个强力的弓跟装备。我有一个强力三的，我刚有合一个，好好好，谢谢，在巧克力，看你要不要七个钻石，要不要拿去用一用？哎，家里有人来了。那个轻装的被弃掉那个，还很崩溃。因为我是还好啦，因为我是哇，就他，没有这么难扫。他是舍身攻击。哇塞！你这些弄得让自己很难找啊！你等一下，这不是我铺的，这不是我铺的。然后你核心多少可以挡一下嘛？我有挡啊，你没有挡，我挡的。后面我有挡。后面我怕他卡在那，卡在这边挖对面的，这边是他就挖了，后面的是不是也要被挖了？那就直接进来哎！啊，我也想进去，你们从哪里进去？哎呦，很棒很棒很棒！很棒！哇！太爽了太爽了，直接要 ending 了吗？直接要 ending 了吗？六！再挖两下嘛！再挖！狂挖！再三下！我们等一下 ，M7 门口哈 ，M7 门口。哎，等等名，剑指归零，这还好啊。那上面都有怎么样？会过去吗？这经验值而已，还好。人还在家，算了，人还在家。家里有一个。啊！我要等好久，好久。底下一个，帮忙。等一下，这个先。有一个从后面哦，哎 ，give me five， 耶！耶！你又是几打？你又是几打？双倍！再夺！他们五滴！后面有一个。你听到敲声音吗？我敲的啦。哦，不知道听不听。后面有啊。没事啊。没看到。等下被敲门了是不是？没有敲，他被敲墙壁啊。家里，这个守不到他了。我的，他跑去哪？药水呢？他死掉是不是？死掉了。哦，好，啊！谁射我？不要射我！外面有人射。门口。可以，他们剩三滴。那个附魔的。再掐多两个人。对啊，围他。直接打。我到他后面，了。哎呀，我的高枝河豚，okay、怎么弄到都是我自己。
他是西瓜，西瓜啊，西瓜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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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打一个，剩一滴，剩一滴，冲啊，冲啊，再次冲啊！哦，这边有、那個，看到谁就是谁。地上有那么多河豚呢、啊，好恐怖啊！这是辅导作者，就是他，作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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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作者是我的。哇，48次哎！我这一次升级了，效率直接看看你啊，48也太扯了吧！后面我直接点效率5了，真的超快。效率5闪的同时，你是从他们二楼挖是不是？我前面都是从二楼啊，对啊，从二楼慢慢往下，然后最后一次就因為他们家其实没什么特别保护，对啊，因为来到时候没人啊，没有人在走啊，对啊，就有人在二楼，有人在窗户，有人在里面啦、啊，我们四散各一个地方，对啊，太猛了。我们家也被挖23样样，23样样。可以啦，可以啦，没问题的，没问题的。来看看铁931是要干嘛啦？哇，挖猛啊！哇，挖太多了吧？他没离开过。他大概讲想说那1000可能有成就有没有？挖超多，挖超多，嗯，二七二好多、哦，二七二哦。这个也多，嗯，绿宝石，你金比他多，绿宝石却差那么多，金石，金石六十，也挖不少哎，红钻石前面的等级都是挖金石跟红石，对啊，嗯。其实都没有到杀到很多，很快就结束了，嗯，哎，哎呦，这要自己算喽。哎，阿基，童装阁，那个是那个对那个那，阿基你将近9哦，对啊，你将近9哎，没有，我们其他人算不出来啊，因为你太前面了，太难算了，我觉得你真的有点对，你要看那个十一次的杰克有没有，十一次杰克，8，你将近9哎，你9哎，对啊，其他人我们算数不好，不算了，不算了，不算了，太难算了，太难算了，那就是你了啦。倒霉鬼就是你了，45，就是你啦，就决定是你啦，其他的不管了，当作没看到啊。下个版本他继续有那个死亡几率分一半就好，设定一半干不行啊，不行不行，暗装啊。问你们哦，你们知道对方的附魔台放哪吗？还是你们也都知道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我们都去找这边，很狂哎。他们不是在核心下面吗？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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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是哪里啊？难道这是幌子吗？幌子啊，真正的藏在这里耶！哇，他们藏在铁矿里面呢。对啊，哇，这么聪明，没有想到会藏在这。对啊，哦，厉害，这个。但他们核心下面也确实是可以附，那个应该是幌的幌子吧？就只是给两个，有两个可以用，对，两个，买一个假的放那边。可是有布书柜啊，有书柜。其实他们只是没有讲好，一个人自己买了，另一个人对啊，搞不好那个专属的，太聪明，连自己都不知道。看起来是他们没沟通啦。哎呀，太聪明了，连我们都不知道。你们好心机，好心机哦！哇，队友跟队友吵起来了，好心机哦！这个聪明到连队友都不知道。哇，沟通的部分，想骗过敌人，要先骗过自己队友啊。结果这个附魔台是一个人专属的啊。而且你看我们的那个家地底下，他们有一个从水那边，然后看到直通到我们家后面上来。哎，真的，难怪他们都一直挖我们的核心屁屁。哦，难怪跑那么快。我有发现这个地道，我想说是谁挖的，怎么越挖越下面，我就自己游回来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很聪明啊！好久没有看到这种贴在墙外面的盖子了，真的很久了。生命之梯，这是生命。哇，我觉得以后会越来越多。对啊，会哦。变成这个，我这种真的很累，因为他从最底下过来。嗯，对啊。不过他这进来还蛮方便，因为他是有游泳，有没有游进来？嗯，对啊。只进不出，只进不出。聪明。
休息啦，辛苦啦，恭喜，八八六，八八六，八八六，大家晚安喽，晚安喽，休息力喽，休息力喽，到底为什么？好啦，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有没有？今天见面战，哇，很刺激，观众挖了666啊，主要是那个屁股后面很凶，一直被挖，然后因为也是我们家，他没办法直接走到后面，所以当你被挖到的时候，啊，要去守，其实就已经来不及了，然后泱泱又不太会守，哎呦，真的是紧张紧张，还好团团又是叮叮当当挖的猛猛的666，也敬请期待歼灭战会越更新越猛啦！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别忘了在右下角点个喜欢、留言，并且订阅我。然后正义猫猫礼拜三已经开过了哦，所以今天不会开，好不好？别错过，不是别忘记没有开这件事情啊。那么呢，感谢大家收看啦，我们下回再会，大家拜拜。